日本拳王木村翔苦战12个回合不敌另一名日本选手田中恒成，失去了保存14个月之久的 WBO 银量级世界金腰带。不过失之东隅收之桑榆，很快就有中国相关人士邀请木村翔到中国发展，并且承诺了优渥的待遇。国酒茅台向来财大气粗，他们鼎力赞助木村翔。这次木村翔为免战的短裤就在显要位置写上了茅台酒字样。茅台酒和木村翔的具体赞助合同数额不得而知，但据说非常可观。茅台酒认为木村翔不屈不挠的无惧精神和硬汉形象很符合品牌内涵。没错，木村翔确实是一位励志的拳手，而且体育确实没有国界，但是茅台作为国酒却选择了一名日本拳手来诠释武者精神，是不是有些不妥当呢？难道我们国内没有催人奋进可歌可泣的英雄拳手吗？另一句报道，全区的烤鸭东品牌也正在或已经签约了木村翔，因为木村翔已经超越乒乓球瓷娃娃福原爱，成为在中国最知名的日本运动员。讽刺的是，尽管木村翔已经拿到过世界金腰带，他在日本并不是很有名，反倒是技术出色的邹市明在日本有一定的影响力。